伫台中有2个查甫人因为食酒塞车，去互警察抓落来。一个是拒绝酒测，另外一个是车驶的作为竞选，而且佫弄到路边的6只奥多摆，结果也是去互警方抓起来。伫台北有一个查甫人食烧酒醉，骑电动厨房车，佫冲过红灯，甲奥多摆相撞，已经照公共危险罪上班。 49岁姓谢的查甫人酒后骑电动厨房车，想讲会当闪过警方的追查，经过台北市中山北路甲市民大道口的路口，佫弄红灯，结果去互汽车弄着。警方到场认定电动厨房车属有动力交通工具，姓谢的查甫人酒测达到0.54毫克，触犯刑法公共危险罪上班。经检测后觉得值高达0.54，警方除立即依法治单外，并依公共危险罪将谢男带回派出所侦办，随后依法送办。伫台中有一个姓杨的查甫人，二是将轿车开去人行道违停，原警向前临检驾驶有真重的酒味，准备酒测，无想到坐伫副驾驶姓李的查甫人向右将车开走，逃走的过程佫下着边仔6台汽车，到尾才伫巷仔路停落。原警到场发现伊刷水甲困去，直接甲窗门拍破掠人。来啦！ 嗨，什么情形开走的？什么情形开走的？我酒酒，有酒。迅速将李男逮捕到案。酒测后发现酒测值超标，全案依公共危险及妨碍公务等罪嫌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。另外，杨男、李男涉嫌交通违规的部分，亦依法告发。警方表示，2个人拢无照驾驶，姓杨的查甫人因为拒绝酒测罚18万，佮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21条罚2万4的罚款。若是姓李的查甫人酒测达超过标准，涉犯刑法公共危险加妨害公务罪嫌，除了承受14万4的罚单，还佮互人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，轿车爱防吊扣牌照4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